五月天的阿信单枪匹马在广州为他们主演的首部电影《五月天追梦 3DNA》宣传造势之后，又马不停蹄地赶到我们南都传播研究院主办的南都思想会现场，与支持他们的粉丝来一次近距离的交流。当天活动上，整个会场座无虚席，就连通道都站满了人。而在将近2个小时的交谈过程中，阿信风趣幽默的对话也逗得台下的粉丝开心不已。大家想到3D 都会想到有东西凸出来嘛，这个五月天男生嘛，就是想说看这个3D 的电影的时候到底有多凸。可是其实我们自己后来在经过了拍摄之后才了解嘛，原来这个3D 电影还分成就是正景深跟负景深，正景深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凸出来的部分，那更重要的是凹进去的部分。为什么大家要笑？明明这是一个很有气质的地方。此次交流会以五月天《追梦》这部电影为主题，阿信除了与大家分享如何追逐梦想之外，也与我们聊到他们的心路历程。我们在内地其实跟台湾发展的轨迹不太一样，那并不是一帆风顺的。我们一开始上台的时候，他们就会想说，这个台湾来的这个偶像乐团，这个而且长得又不是真的很偶像，对，然后他们就会想说，那到底是要来做什么？所以其实我一上台的时候也蛮紧张，大家就冷眼旁观这样。但到演出结束的时候，我们可以让吧台的人全部都一起跟我们互动，有反应这样子。那对啊，所以其实这个过程让五月天真正的成为了一组懂得去在有限的时空里面去表现自己的一组乐队，让我们更加的扎实。我很感谢我们有这段历程。那我以前其实也是乐队里面的吉他手，第2吉他手。那我们当时有一位主唱，但是我们主唱跟我们一位玩键盘的女生跑了，私奔了是吗？也没有私奔啊，他们就说他们想要专心谈恋爱。那这什么学生的工作不是专心念书吗？好吧，那就让他们去专心谈恋爱。所以从那时候开始，那我就先代唱，因为其实我们有一些演出，那没有主唱也不行。可是我们还是一边在找这个主唱。那后来其实就一直没有找到，后来我就一直唱到现在。我对人生其实还是没有觉得想要长大的意思，所以我觉得一个内心里有小孩的人，就是不会想要现在去有小孩来跟我抢玩具。我的玩具就是我的时间，那我想要自己一个人玩我的时间，玩我的生命。那有一天说不定我会想通，有一天说不定我会长大，我会开窍。那遇到我的下一个梦想这样子，不过不是今天。人生就是一碗玉米浓汤。你们喝玉米浓汤会加什么？胡椒嘛，对不对？那上面的小小的胡椒粒才是梦想。那没有胡椒的玉米浓汤，还是可以变成一碗很好喝的玉米浓汤。我觉得把人生过得多彩多姿，然后每一天都充满回忆是很重要的。即使未来没有太大的梦想，也不要硬逼着自己去找不属于自己的梦想。那不过其实人就是这样啊。我小时候从来没有想过，我长大一定要玩音乐。梦想也许就在未来人生中的某个转角在等你，你会遇到他，然后跟他发生一场特别的邂逅。